当一场巨大的风雪突然降临时，阿克知道这一次他真的赌对了。此时，阿克已经在中伯利亚群山处迷失了方向。他决定利用巨石在这里建造临时庇护所，再去修整。不过让他没想到的是，虽然现在天气晴朗，但是一场巨大的风雪正在来临的路上。也正是因为他的这个决定，竟然让他躲过了一场突然来袭的暴风雪。经验丰富的阿克利用了天然的巨石作为掩体，然后在两侧做出石墙，这样不仅让庇护所更安全，而且这种建造方式可以形成窝蜂处，能躲过夜晚刺骨的寒风。阿克知道中伯利亚荒原在傍晚气温就会迅速下降，他在庇护所的岩石缝隙处留出了一个壁炉。他刚把庇护所内部的壁炉点燃时，雪花就开始飘落了。我看今天好多地方都在下雪，如果你所在的地区到现在还没下雪，你就在评论区里吱一声，我看看你在哪里。突然的降雪打乱了阿克的节奏，他现在需要锯下来一些原木搭建屋顶。如果没有屋顶，庇护所内的壁炉就无法将热空气留在里面。而为了让屋顶拥有更好的承重，他来到林子里又找来了很多细树枝。回到庇护所之后，他先将树枝放在了屋顶上。现在的风雪很大，而且气温在迅速的下降，提前准备出的壁炉这一次帮了大忙。身体暖和一些之后，他将屋顶框架进行了加固。现在屋顶上的雪已经很厚了，大部分的雪都倒灌进了庇护所内。阿克把书包里面的塑料布拿了出来，铺在了屋顶上。为了防止被风吹飞，他在边缘处亲手制作了一个防风扣，将雨布固定在了上面。有了雨布的加持后，虽然外面狂风暴雪，但庇护所内部却很舒适，而且还暖和了一些。现在的阿克要将墙体进行再次加固和防风处理，因为他能感觉到今夜一定会很冷。紧接着，阿克准备出了更多的柴火，只要壁炉能持续燃烧，将岩石烤热所散发出的热量就会让小屋内更加暖和。然后他在外面装了一壶雪，放在了烧红的炭火上。壁炉所散发出的热量，再加上屋顶的透明雨布，起到了温室效应，让现在的小屋既温暖又舒适。风雪已经过去了，现在外面的阳光非常充足，但是经验丰富的阿克知道，夜晚可能会刮风，而且会有寒流来袭。当太阳下山，温室效应就会消失。如果只依靠壁炉，就必须要将门口堵住，否则屋内的暖气就会很快消失。阿克先把床底下铺上了一层雨布，再铺上防潮垫，接着就将准备好的食物放在炭火上面加热。现在岩石已经有了温度，上面的雪已经化成了水滴，滑落了下来。食物准备好之后，他把装东西的袋子拿了出来。阿克将袋子挂在了门口处，中间漏风的地方用鞋带再次进行了绑定。经过一天的时间，他终于可以吃上美味的晚餐了。这是他今天的第一顿饭。一口热乎的食物下肚，阿克感觉整个身体和心灵都得到了满足。庇护所里的柴火足以让他度过温暖的一夜。一个偶然的决定，竟让他在暴风雪的天气下提前准备出了安全的庇护。感觉到温暖的阿克，今夜也终于能睡个好觉了。